好好对自己，一辈子没多长，好好对别人，下辈子不一定能遇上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笑兰故事会的频道。公司旅游团渐去海边，出发前我买了2套泳衣，是穿了下顺手拍给闺蜜看，哪套好看？很快收到了回复，红色那套。我这才看清昵称，干，怎么是老板？后来我选了保守的那套去海边，老板一本正经，这套也不错。听到老板一本正经的话，我的脸颊顿时发烫，不自在的扭过头去。其实红色那套很好看，但是我不希望你穿出来，只穿给我看的话，我还挺乐意。他看到我害羞，非但没有停下，反而是更加的逼近了我，双手甚至试图抚上我的腰。哦不，我一巴掌对在陈思礼的脸上，面带微笑的看着他。您今晚还想回房间吗？陈思礼立马老实了，还颇为委屈的看了我一眼。老婆，我们明明是法律认可的夫妻，为什么要隐婚啊？为什么要隐婚？不如你先去问问你那堪比后宫佳丽3000的公司员工。说实话，嫁给陈思礼之前，我还真没觉得他如此的离谱。开始还只是顺着我的心意来，没做出多过分的事情。可后来领了证，他就彻底的放飞自我了。我喜欢看美人，陈思礼的公司就全招了那种人美学历高能力还好的大美女。养眼不说，能力也是1等1的好。虽然每个人开的工资都不低就是了。当他兴致勃勃的邀请我进公司工作，我没公开身份，低调的投了简历，然后就被顺利的录取了。只是在被录取当天，人事意有所指的跟我说了几句话。我们公司的福利很好，但是有一点，上班必须化妆，穿得好看，不然不允许进公司，还要扣全勤。我一懵，我问人事，那要是因为化妆来晚了，迟到了呢？人事大手一挥，没事，这都是正常现象，毕竟女孩子出门就是需要很多的时间的，不会扣全勤。我愣了一下，陈思礼这是疯了吧？原本想着待几天就辞职的，可才待上1天，我就沦陷了。谁能拒绝的了？每天现在温柔乡里，身边都是香香软软的小姐姐，温言细语的跟你说话，还不会发脾气呢？反正我是不行的。于是我一待就是3年。这3年里，我亲眼见证了陈思礼是如何带领这家新起的小公司，一步步的走向大企业的。公司里的美貌小姐姐，她们并不空有美貌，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领域，没有雌竞，没有勾心斗角，每个人的机会都是公平的，因此公司里氛围祥和轻松，我喜欢极了。后来我问过陈思礼，为什么只招女孩子？他告诉我，看美女就够了，再看美男，他会生气的。虽说是这么个道理，我看着小姐姐们换上泳衣，嬉笑打闹着走过来的样子，眼睛都直了。陈思礼肯定也跟我一样，深深陷入温柔乡，不可自拔了。江冉冉眼睛都看直了，耳边传来陈思礼咬牙切齿的声音。我摸了一把不存在的哈喇子，大大咧咧的冲他一笑。朕的后宫来了。我没再搭理陈思礼，踮起脚尖就屁颠颠的跑到了那群美人的面前。这种感觉也太爽了吧。瞧瞧这一个个都肤白貌美大长腿的，怪不得古时候的皇上总是喜欢流连于后宫之中，换作是我也从此君王不早朝呢。早呀，美女们。我拿出了防晒朝他们笑道，这里的太阳可毒了，姐妹们小心别被晒伤了哦，不然姐姐我会心疼的。如果你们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以亲自帮你们涂哦。看着那吹弹可破的薄被，我硬生生将自己的口水给憋了回去。在我同美女们搭讪着的时候，我明显能感受到身后有一道充满审视的目光。不用怀疑，定是陈思礼又在吃醋了。这有什么好介意的？大家都是姐妹啊，我又不是在馋男人的身子。我懒得理会他，继续和姐妹们说着话。
谢谢姐姐。面对我如此热情而又真挚的态度，美女们很快接纳了我，还在躺椅上为我空出了个位置。也是凭我的出众的相貌和傲人的身材，我想姐妹们同样也会很喜欢我吧。姐姐，你是哪个部门的？之前怎么没见过？我是陈思，陈东总的秘书。那怪不得。美女们并没有感到惊讶，反而笑道，我们这个陈总最爱美人，姐姐你这么漂亮，放眼整个公司也是数一数二的存在，难怪会是去做秘书呢。哎，被美女夸就是舒服。不过有一点他们说错了，喜欢美女的可不是陈思礼，而是我，嘿嘿。我来帮姐妹们涂防晒吧。谢谢姐姐。看着美人们一个个躺在躺椅上，我缓了好一阵子才没让自己幸福的晕厥过去。这么美的背，真的是我可以触摸的吗？江冉冉一直在身后默默注视着我的陈思礼终于耐心到达了极限，直呼出了我的名字。陈总。瞧着老板来了，美人们一个个又恢复到了工作时候一本正经的状态。真是扫兴。我坐在躺椅上，微微拉起帽檐对陈思礼说道，陈总，这会儿可是休息时候哦，你总不会让我在这么舒服的环境里加班吧？我朝他委屈的眨眨眼，有什么工作，晚上再说好吗？行。陈思礼这个行字可以说是从齿缝中逼出来的，那就晚上再说。只是看着他那饱含深意的微笑，我总觉得好像哪里有些不太对劲。算了，这会儿不想这些，难得有这大把的时光可以和美人们好好相处，我当然要多陪着他们才行啊。你们刚刚也听到了，陈总不会让我们这个时候加班的。重新吆喝着姐妹们恢复到之前的状态，我又继续为他们涂着防晒。沙滩游戏怎么能少得了打排球呢？我们公司的美女们可不单单只是长得漂亮而已，论起体力活和各个运动项目，也绝对不比别的女生差。看着大家在阳光下肆意挥洒着汗水，天呐，这画面也实在是太养眼了吧。在我和姐妹们一同玩耍着的时候，陈思礼则坐在遮阳伞下一直默默盯着我。别想了，他这个醋坛子肯定早就打翻了。不过看在员工们都是女人的份上，陈思礼没再过来打扰我。想来他还是希望我今天能玩得高兴。我老公人真好。至于朕的后宫们哪更是不错，全员美女，而且智商都在线。没有雌竞的世界真好。尽管我这是头一次和美女们打照面，但和她们相处的十分不错。才半天功夫，大家都一口一个冉冉的亲切称呼着我。冉冉，晚上一起吃饭哦。好啊，下次周末的时候我们一起去逛街怎么样？太好了，我最喜欢逛街了。和美女们一直玩到晚上10点多，我才不觉疲惫的回到了酒店房间。刚一进门，我就直接被陈思礼抱到了床上。老婆，今天玩得高兴吗？高兴呀。我无视了陈思礼满脸的醋意，吧唧在他嘴上亲了一口。老公，你对我可真好，请了这么多有才人品又好的美人。呵呵。陈思礼冷笑了一声，你是玩得高兴了，我今天一个人坐在那里闷得无聊。我不理解，公司里这么多漂亮的小姐姐，难道陈思礼不觉得很养眼吗？你怎么不加入我们呢？我这话才刚问出口，陈思礼便霸道地吻上了我的唇。江冉冉，我想你是这个世界上唯一会问出这种话的女人吧。陈思礼眉头紧蹙，笑意之下藏着一丝怒意。见他这是真的有些不高兴了，我连忙伸手挽上了他的脖子，轻声安慰道，哎呀，这还不是说明我相信老公你的心里只会有我，看不上别的女人吗？是吗？陈思礼挑了下眉，换作是别人的话，肯定不希望自己老公公司里有美女的存在。可你倒好，一整个公司全是女人。我故作思索了一番，而后试探性的问道，
那要不你再招几个帅哥进来？江冉冉，陈思礼是彻底怒了，你这要求最好不太提得太过分啊。好啦好啦，人家这是和你开玩笑的吗？我连着亲了陈思礼好几下，轻声安慰道，美人们只是请回来养养眼的，我心里装着的当然全是你啊，难道这你也不相信吗？江冉冉，也就是你我才会这么惯着。陈思礼虽说还是有些生气，不过语气已经柔和了不少。我依偎在他的怀里，幸福道，也正是因如此，我才会嫁给你做你的老婆呀。陈思礼抬起我的下巴，认真问道，老婆你今天玩得尽兴了，可把我晾在旁边整整一天。他的眼神逐渐变得有些迷离了起来，你还记得白天时候你说晚上在谈工作的事吗？完了完了，我心里预感不好，今晚陈思礼绝对不会轻易放过我了。老公，人家还没洗澡呢。我才刚起身往前走了几步，陈思礼抱着我直接反身压倒在了身下。这会儿就我们两个，我看你还往哪儿跑？恍惚间，我的衣服全已脱落，被扔在了地上。一夜已拟，直到晚上2点多的时候，陈思礼才满意的放过了我。干！第二天一早，我起身照镜子，发现自己脖子上身上全是被他欺负的证明。这个陈思礼绝对是故意的，这么明显而又印记重的草莓印，根本用粉底遮不住啊。陈思礼，我在用粉底吧嗒吧嗒给自己遮瑕的时候，冷冷的看着躺在床上得意洋洋的陈思礼。这是劝别人知难而退，公司里一个男的都没有，你这是要劝谁知难而退呀？算了算了，吃醋的男人根本就没有理智可言。但奈何陈思礼昨天咬我咬得太用力的缘故，我对着镜子遮了足足半个小时也没能完全掩盖住。算了，我将粉底扔在了桌上，彻底放弃了。马上就到我和姐妹们约好吃早餐的时间了，我可不想迟到。拿出一条丝巾围住自己的脖子后，我很快也就出了门。等我来到餐厅时，美人们都已经在了。冉冉，美女们招手示意我坐在她们身边。呜呜，姐妹们人可真好，见我来迟了，早餐都给我点好了。冉冉，昨天是不是玩的累坏了呀？看你都有黑眼圈了。那可不累坏了，本来白天的时候就一直疯闹着，晚上回到房间还要被陈思礼给折腾到大半夜。冉冉，你脖子上这是？尽管我带了条丝巾出门，但还是有眼尖的姐妹注意到我脖子上一个又一个的红印。看着他们的笑容逐渐变得意味深长了起来，我连忙解释道，这都是蚊子咬的。也不知是怎的，我昨天房间蚊子特别多。是吗？看他们笑得那么高兴，我就知道他们根本就没相信我的话，只是也不知道是蚊子咬的还是男人咬的呢。说完，他们都一同笑出了声来。陈思礼，都是你害的。我又是羞涩又是不满的扫了一眼陈思礼的方向。好家伙，他倒是笑得开心，只是这笑容里满满都是骄傲，是怎么回事？我们公司都是女人，我上哪儿找男人去？我连忙解释道，这才来公司也没多久，我可不想这么快就掉马，免得他们知道我是陈思礼的老婆，说起话来会有些不太方便。谁知道冉冉身边有没有小奶狗跟了过来？是啊是啊，姐妹们继续调侃着，冉冉长得这么漂亮，男朋友肯定舍不得你离开她这么久。这句话倒是真的，不然陈思礼这会儿怎么会在隔壁桌坐着呢？不提男人了，我们说说今天的安排吧。虽然今天仍旧是和姐妹们玩了一天，但我明显能感觉到陈思礼的心情格外的好，没再一直盯着我，反而优秀的看起了杂志。他整张脸上都写着2个字，舒服。这个陈思礼，我低头看了一眼自己胸口上的草莓印，男人幼稚起来呀，那可真是跟小孩子一样。想到这里，我嘴角不觉也微微上扬。
因为身上满满都是被陈思礼欺负的痕迹，我今天没再穿泳衣。戴上了遮阳帽后，我便也在陈思礼附近的躺椅上躺了下来。怎么不去玩了？陈思礼悠悠问道。明知故问。在姐妹们看不到的角度，我借着报纸吻上了陈思礼的唇。你这个坏男人，你不就是喜欢我这样吗？陈思礼拉住了我的手，不愿放我离开。旁边还有人在呢，别闹。我有些后悔自己过来挑逗他，看他这眼神，显然已经要控制不住了。江冉冉，陈思礼突然恢复到了工作时候的状态，我有份文件有些问题，你来我房间处理一下。丢下了这冠冕堂皇的理由，我只得乖乖跟去了他的房间。而至于结果，当然又是被他给狠狠欺负了一顿。愉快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只觉来这边休假才没几天，转眼又要回到公司了。不过好在这些美女们都是自家人，回到公司后我还是能继续找他们玩，爽。冉冉，这几天我有事要出差一趟。总裁办公室里，陈思礼如此叮嘱我道，公司里的事情暂时就交给你了，你尽管放心好了。虽然我嘴上答应了下来，但满脑子想着的都是怎么和自己的后宫们相处。既然陈思礼不在家，今天我可以约他们出去按摩，明天一起去吃饭，后天……哎呀！陈思礼敲了下我的脑袋，将我从美好的幻想里给拉了出来。江冉冉，我不在家的这几天，你最好不要玩得太过分啊！我能做出什么样的事情来？我很是委屈，不就是和美女们多玩一下吗？又不是和男人。想来陈思礼也是想到了这一点，将我抱在怀里轻声道，我会想你的。等我回来后，我们再好好聊聊。聊聊？我一个机灵，怎么聊？床上聊吗？天哪，我身上的那些草莓印还没消呢。可以是可以，但是这次可以请你嘴下留情吗？我靠在他的身上，委屈巴巴地说道，好歹人家也是你的秘书，时常都是要出去见人的呢。陈思礼被我这句话给逗笑了，轻声应道，好好好，那我下次就不欺负你了。趁着办公室没人，陈思礼又拉着我缠绵了好一阵子，直到到了要赶飞机的时候，他这才有些不舍得离开了。陈思礼不在的日子里，他每天晚上都会和我打视频电话，听着他说着那边的情况，我也十分安心。陈思礼做事我一向很信任，虽说他年纪轻轻，但生意头脑远远要超出常人，不然也不会用短短几年时间就将这个新公司发展的如此壮大了。我想这一点他也是遗传的公公。陈思礼家时代经商，到他这里都不知道是富几代了，他完全可以继承家里的跨国大公司，一辈子不愁吃喝，只不过是为了满足我小小的愿望才开了这家陈氏集团。不过就像那句老话说的那样，是金子到哪儿都会发光的，这在陈思礼的身上便就是最好的证明。而能嫁给如此优秀的老公，也是我这辈子遇到的最幸福的事。第二天上班时候，我才来到公司，便就看到1楼大厅围了不少人。这是出了什么事？我连忙赶了过去，却看到我的一位后宫此刻哭成了泪人。在我的眼皮子底下，美人被人给欺负了，这是我能忍的吗？青青，发生什么了？冉冉姐。看到我来了，青青是哭得更厉害了。据在场的同事们说，这件事起因是名叫李玉的男人非要进公司，但青青说他没有提前预约，不可以进去。我都和他说了，陈总不在公司，可他偏不听。青青哭的是梨花带雨的，越说越委屈，我瞧着也很是心疼。再看了一眼旁边笑得像是个没事人一样的李玉，我更加觉得火大。身为陈思礼的秘书，我怎么可能会不知道这1号人物？李玉是李承恩的儿子，我们2家公司有着商业上的往来。纵然陈氏集团是最近几年才兴起的，但在专业领域这一块也不比人差，不然李总也不会想和我们公司合作了。
再加上婆婆和公公的关系，更有不少顶级商业人士想要与我们合作。但我们也是有眼光的，除非符合条件，一般的合作我们也不会答应。而和李总这一单，便就是谈了整整3个月，在李总给出了诸多好处后，陈思礼才终于答应了下来。想到李总那为人谦逊的样子，再看看李玉那一脸纨绔子弟的模样，我真的怀疑李玉到底是不是李总半路上捡回来的。你有什么事吗？我冷着脸向李玉问道。我是陈总的秘书，陈总这会儿不在公司，你有什么事可以跟我说。我知道他不在公司。李玉一句话差点没把我给气得吐血。你知道我爸是谁吗？他肯纡尊降贵和你们这小破公司合作是你们的福气，如今我想来这里逛逛，怎么还不行了？我真是笑了。麻烦他说这些话之前能不能做一下背调？我们陈氏集团是小破公司，他脑子怕不是被驴给踢了。李玉这句话一出，顿时引得周围的员工们纷纷感到不满。我想他也是看准了陈思礼不在公司，而我们这些员工们都是女人的份上，这才故意上门挑事。可他完全想错了，我们一个个也都不是好欺负的。第一，我们陈氏集团的实力绝对不比李总的公司差。我扫了李玉一眼，轻笑道，不过我看你做生意这块似乎也不是很懂，所以我也不怪你。第二，上门拜访是要有预约的，这点基本的礼貌和流程都不懂吗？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我最看不起欺负男人的女人。我将青青护在身后，青青说的一点也没错，她做了自己身为前台应做的事，而至于你，不过是个野蛮的混混罢了。你说谁是混混？李玉听到这里顿时急了，你知道我爸是谁吗？你爸是谁关我什么事？这都多大的人了，能别说这些幼稚的话吗？我真是不能理解，怎么李玉跟个小孩一样，动不动问我他爸爸是谁。既然李总没时间教导你，我就来教教你怎么做人。保安，我也懒得多说废话，直接将保安全都叫了过来，把他扔出去。我们保安也是很尽职的。我话音还没落地，李玉已经被架了起来。我估计李玉这辈子都没这样被人对待过，不然脸怎么都被气红了。你敢这么对我，我定是要让你还有这家公司吃不了兜着走。见他浑身发抖的朝我放着狠话，我轻笑道，哦，是吗？我转头看向保安，补充道，以后这种人不要让他踏进我们公司的大门半步。是。在众人的一片掌声中，李玉被保安给扔出了公司。冉冉姐，你也太帅了吧。青青跑来我身边，眼里含泪道，如果你是个男人的话，我一定会爱上你吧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看到朕的后宫们对我的好感度蹭蹭往上涨，我差点要得意的笑出声来。放心，有我在公司一天，绝对不会让人欺负你们的。朕的后宫，朕会好好护着。下班后，我才来到停车场，突然被从旁边窜出的男人们给团团围住了。而这其中为首的，便是李玉。你叫江冉冉是吧？李玉站在我面前冷笑道，今天你让我在那么多人面前出丑，有想过这个结果吗？怎么，这意思是要将我给打一顿？是又如何？我淡定道，你找我有什么事？在和李玉说话的时候，我偷偷拿出手机将电话拨了出去，当然是要给你一点颜色瞧瞧了。李玉走得离我更近了些，我看你长得还不错，当秘书有些可惜了，要不你做我的女人吧？你这性子我也喜欢。我呸，也不拿镜子好好看看自己，要是帅哥说出这话来我也就忍了，你一个五官长得不对称的人是怎么好意思说出这种台词的？我没兴趣，你还是找其他人吧。我准备回到自己的车上，但再一次被李玉给拦住了。想走？李玉的脸色沉了下来，我不给你点教训，你觉得你走得掉吗？你想要干什么？
我紧紧地握着包里随身携带的防狼喷雾，随时准备应对接下来可能会发生的各种情况。这里可是有监控的，我劝你最好不要乱来。就算我想乱来，你又能拿我怎么样？凭我爸的身份。凭你爸什么身份？陈思礼出现在了停车场里，而他身后跟着一众保安。思礼，我惊喜地喊出声来，立马跑到他的身后。这下我的安全感回来了。你没事吧？陈思礼轻声询问着我，紧紧将我护在了身后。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我摇了摇头，眼里不觉也含了泪。我知道陈思礼今天会回，所以在李毅刚出现的那会儿便就和他打通了电话。这个点他才刚下飞机没多久才对，可一转眼就出现在了我的面前，这已经来得很迅速了。你回来了，那我正好和你聊聊。李玉完全没有搞懂眼下的状况，继续和陈思礼放着狠话道：你们公司请的员工很是问题啊，一个前台有眼不识泰山，一个秘书居然还敢教训我，甚至叫人将我从你们公司里扔出去。李玉气的是咬牙切齿的，恶狠狠地瞪着我道：这样的员工你们还不辞退，等着公司倒闭吗？我告诉你，只要我随便一句话，我爸能马上终止和你们公司的合作。是吗？陈思礼冷着一张脸道：那你怎么不回去试试？有一点你完全弄错了，我们并没有求着李总合作，相反，是李总主动向我们公司发出的邀约，我们公司也是出于各方面的综合考虑，这才答应了下来。你在放屁！李玉觉得面子挂不住了，顿时急了。你们这破公司，我没时间和你这样的角色废话，既然我说什么都不信，那你可以回家找你爸好好问清楚。陈思礼眼神中满是对李玉的讽刺，随即眸色一转，露出了一丝凶狠。但要是再让我知道你来找我们公司员工的麻烦的话，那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。陈思礼低头看着我，又恢复到了之前温柔似水的模样。走，我们回家。好，我跟在他的身旁，心里满满都是幸福感。有这么多人在，李玉也不敢再对我们做些什么，草草离开。而至于被欺负的青青，陈思礼说他做得很不错，当着众人的面给他发了奖金。陈思礼这个举动在公司里获得一致好评。那我呢？回到家后，我找陈思礼要奖赏道：你老婆我表现的也很不错啊，我怎么没有奖励？你还好意思说？陈思礼微微皱起了眉头，幸好我今天回来的早，不然指不定会发生什么事。答应我，以后不可以再强出头了。看着他是真的着急了，我老老实实点头答应了下来。陈思礼将我抱在了怀里，嘴角上扬道：不过我老婆这次确实做得很棒，也是该有点奖励。对吧？对吧？我眼睛一亮，我也觉得。还没等我将话说完，陈思礼便就将我推倒在了床上。奖励你温柔一夜怎么样？说着，陈思礼的吻便一个一个落在了我的身上。什么我的奖励？我看根本就是他想要才对嘛。只是这件事情并没有这么结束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就在微博上看到了关于陈氏集团的不少黑料，这些当然是别人凭空捏造的，目的不过是想要影响我们公司的生意和名声罢了。是谁这么无聊？闲的没事干吧？我正想要在微博上澄清骂回去，但被陈思礼给拦住了。没事，这点小事折腾不出什么波澜来的。陈思礼与我不同，看起来那是相当的淡定。不懂这方面的人看他也就忘了，至于了解的就会全当这是个笑话。相信我，这热搜词条一会儿也就没了。尽管我仍旧有些放心不下，不过既然陈思礼都这么说了，那一定就没事。果然像他说的那样，才过去几个小时，那些黑热搜便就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不愧是我老公，料事如神，真棒。而至于背地里搞事的人，似乎也很不甘心这个结果，继续在微博上买热搜买水军。我不理解，这不是闹着玩嫌自己钱多吗？
而让我更加没想到的是，李玉竟然又一次来到了公司。我不是和你说了吗？陈总没空见你。青青多次劝说无果后，我直接从楼上杀了下来。想欺负我的后宫，门都没有。李玉乐了，看着我笑道，我不是来找他的，我是来找你的。怎么？他是觉得自己说这话的样子特别像霸道总裁吗？可我听着怎么直反胃。你找我什么事？我眼里满是嫌弃，我好像和你一点也不熟吧？现在不熟，可不代表以后也不熟。李玉继续向我释放着他那无处安放的油腻，恶心的我连连往后退了好几步。你就说你想要干什么吧。我有些不耐烦了，没事我就上去了。晚上要一起吃个饭吗？李玉不知道从哪儿变出了一大束玫瑰花，直接递到了我的面前。我很喜欢你的性格，我想追你。大哥，我有老公了呀。我老公又帅又有才，你觉得你哪里比得过他？我又会看上你哪点？对不起，我对你一点兴趣也没有。我懒得和他多说废话，却被李玉一把给拉住。我靠！我被猪碰到了，我不干净了，麻烦你自重。我连忙将手抽了回来，当场报了警。你要是再这样纠缠骚扰我的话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陈思礼也听闻动静下了楼。在他看到被我扔到地上的玫瑰花后，陈思礼的脸色彻底黑了。李玉，你这样三番四处骚扰我的员工，看来我们是没办法私底下和平解决了。见他这是准备打电话报警，我拦住他笑道，没事，我已经打过电话了。没过多久，警察就来到了公司，而我们三人也就去到警局，十分配合的做了笔录。为了证明李玉多次骚扰我，我将公司1楼大厅和停车场的监控全部都调了出来。有这些证据，我相信足够李玉吃点苦头了。鉴于这些有力的证据和现场的人证，李玉被处以口头警告和拘留1周的警告。看到恶人终于有了恶报，我心情也不觉大好。这下可算是能安稳好几天了。他刚刚在下面没有欺负你吧？在回去的路上，陈思礼握着我的手轻声问道。当然没有啦。我笑道，你老婆有多厉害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当然是把她给骂了鹅狗血淋头了。在听我说这些话后，陈思礼才稍微安心些，不过看起来还是不太高兴。我抱着他的胳膊轻笑道，没办法，谁让你老婆我长得太好看，魅力又这么大。一般男人看到我对我有好感，那也是很正常的事。这可不行。李玉顿时急了，你平时看看美女就算了，男人我是不会允许的。瞧着他着急吃醋的样子，我只觉得眼前的男人当真是可爱至极。放心吧，你老婆我的眼里从来就只有你一个人。我吻了下他的唇，思礼，我爱的人只有你。我也是。我本以为事情掉到这里应该就结束了，可那个李玉似乎根本没有吃够苦头，在被放出来后，顿时在微博上泼起了我们的脏水。李玉说我们陈氏集团全部都是女员工，为的就是方便陈思礼潜规则他们。笑话，公司里这么多美女，完全是为了给我养眼好吗？因着李玉身份的缘故，他的发言很快引起了不少人的注意。再加上一些公众号和营销号的转发，这个消息顿时登上了微博热搜榜第1。我真是笑了，就这，我没有多加犹豫，直接将我和陈思礼的结婚证贴在了微博上。其实公司里会有这么多女员工，完全都是思礼他为了满足我。是我喜欢美女，关我老公什么事？我这条回复一出，全网顿时爆炸。见热度上去了，我将李玉多次骚扰我的证据也都贴了上来。那天公司里很多人都看到了，他们完全可以帮我作证。我继续回应道，那天李玉他叫了一群男人把我围在地下车库。其实我心里可害怕了。从这视频上来看，冉冉并没有说谎。有网友评论道，我是公司的员工，
我可以证明。我的后宫团们来了，虽然陈总是我们老板，可我们很少看见他。相比于此，我们接触的人更多的是冉冉姐。不过我也才知道冉冉姐原来是总裁夫人呢。那我还不是怕你们知道我的身份后不敢和我玩了吗？我赶紧回复道，怎么会呢？你这么可爱又漂亮，我们巴不得和你待在一起呢。我和员工们的友爱互动落在了网友们的眼里，他们很快也分析起了事情的真实情况来。这么看来，完全是李玉出于私心报复，真是恶心。人家冉冉明明有老公了，还这样骚扰，我最看不起这样的人了。小心眼，还歹毒得很。在网友们的一致讨伐下，李玉火速退了网。而托他的福，李氏集团声誉跌得厉害，不少合作都因此受到了影响。呵呵，活该。而至于我的老公陈思礼，当然是广受好评啦。毕竟像他这样疼爱老婆，特意为老婆创立一家新公司的，几百年都找不到一个吧。看着我们陈氏集团的事业蒸蒸日上，我幸福地窝在陈思礼的怀里。看到没有？大家都觉得疼老婆的男人生意就应该做得好，所以说你应该对我更好才对。陈思礼低头咬了下我的唇，我对你还不好吗？好。我的眼睛弯成了2道月牙，老公你对我最好了。